如果意见不通电的，还有更换热宝的时间，把这枚选手打开，拿出来，再把它盖起来，把这个螺丝，这里有几个螺丝，这里。然后这里还有几个，底部有4个。拆下来以后，要么是榔头，这样，轻轻敲一下，敲这个底部。然后把这个把它给拔下来，下来，然后把这个线，看一下它的键帽有没有掉，如果没掉，那你更换一个热宝的磁片把它拔掉，这个拔掉。这个线把它拔出来，拔出来以后，你把这样拔出来，然后把它拆下来。